更要苦干，满途困阻险障，历尽风浪。苦难这身担当，前景努力来闯。青天将我们帮，竟是百孔千疮，哪个忍看？多算有心耕田，勿奢望。心不安，明天更是迷茫，前路满布苦浪。遇困境不退让，伤心不安，下决心向前看，定能直航。只为与今我是梦，全民在寄厚望。商馆已经被我们重重包围住，所有各个门口出路都有我们双重哨岗。商馆里面有一个大厅，据报二律他们全部都会聚集在这里。由这里过去是有个小院，如果他们要抵抗的，很可能在这里，因为这里是有花园可以隐蔽和抵抗的。还有，据了解，商馆里面是有火枪三十几条。啊，低台大人，卑职认为如果要攻入商馆，最好在正门，因为由这里一直入可以直到大厅。好，低台大人，我们真的攻入商馆。没错，如果他们不照命令交出鸦片，我们就攻入商馆捉人。祭台大人，二律他们说肯交出鸦片啊。哦，是交出全部的鸦片。总数有几多？据他们报称，共有20283箱，共重210几万斤。好，邓虎台，卑职遵，立即派人验收鸦片。是。启禀祭台大人，梁庆林、袁德辉、康维尔求见。请他们入书房。遵命。祭台大人，你叫我们翻译英国人办的广州周报，我们已经翻译好了。按照祭台大人的吩咐，我们会将里面的内容分成了五个部分，就是论中国、论茶叶、论用兵、论禁烟，以及论各国的军情。好，你们做得非常之好。我看完之后就尽快呈给皇上看。还呈给皇上看？我想皇上也应该知道是外间的情况和言论的。现在世界变化很大，我们再不能够眼光短浅，所谓知己知彼，百战百胜，所以你们的工作就会越来越重了。我现在有几个问题要问你们，你们要尽所知答复我。英吉列离我们的国家有几远？海上的航程几耐才到我们的国土？英吉列的舰只直水有几深？艦隻上的大炮射程有几远？虽然他们开始交出鸦片，但根据过去的经验，他们是不会甘心的。若人一直藉着海舰到侵略于海上，我估计他们会利用坚船利泊来反击我们。如果是的，属下一定向海上和他决一战。那当然了，知己知彼，百战百胜。他们来侵犯，我们一定要还击。
我哋一定要以己之长攻彼之短。祭台大人，你已经有办法。嗯，若系海南因为情水深，只能够喺海面作战，唔能够驶入内河。虎门就系一个重要关口，我哋可以喺虎门之外嘅海面布满铁链木牌，将全面封锁。目前若嘅舰队就俾我哋平于虎门之外噶啦。冇错啊，好啊，祭台大人想得到。佢哋前咗海战，我哋前咗陆战，我哋唔喺海面同佢接触，就算喺虎门之外咁远发炮，对我哋冇咩伤害。如果系登陆，就轮到我哋嘅军火大炮发挥优势啦。高见，果然高见。所以我哋要喺度收足炮台，增添大炮。属下就请祭台大人批准增添6000斤大炮80吨。3000斤以下大炮100吨，军门，你以为咁就够啦咩？依我睇仲未够，我哋应该要8000斤、9000斤大炮，仲系用嘅新式大炮，唔系百几吨，系几百吨。我哋唔系准备打小仗，而准备打大仗。都系大人比熟啊，上得远啊！祭台大人咁有决心，今次我哋一定打胜仗嘅。仲有，我哋要招募水勇，得水师嘅训练。走！萧若敢胆入侵，我哋就要俾佢迎头痛击。扮得好，扮得好！木子龙王，你都过嚟睇下。系皇上。皇上，呢啲系乜嘢嚟噶？呢一仗就是外国人扮的新闻字啊。哦，是英吉利人扮的。这些就叫做新闻字。嗯，是用来记载每日发生的事。哦，林则徐专登呈上俾朕睇，而且还附埋译文添啊。哦，朕睇，朕是第一个中国皇帝看到洋人扮的新聞字。皇上，那這張新聞字是說什麼？哦，這張新聞字是刊登著我們禁煙的事。原來我們禁煙聲勢浩大，消息外國都知道。哦，這裡登著是說各國均表關注。哦，呢都系皇上嘅功绩，天朝嘅盛威。只要皇上一出声，出边嗰啲小国无不振服。皇上嘅英明真系永留青史。嗯，林则徐不枉朕委任佢为钦差，佢做得好好。你知唔知啊？佢仲令到洋人自动毁烟。上繳的煙竟達到20000多箱咁多添，咁多？嗯，而家就喺度檢收緊。林則徐真係冇辜負到朕對佢嘅忠義。好，好，朕應該自行加賞。我爸、我家、弟弟。恭喜祭台大人得到皇上御笔嘉奖。是啊，祭台大人禁烟有成绩，为朝廷立功，皇上奖赏。皇上这个朱批并不是对我一个人的嘉奖，而是对大家对有份禁烟人的嘉奖。所谓孤掌难鸣，如果没有各位同仁的努力，全军民的支持，绝对不会有今天这样的禁烟成绩。祭台大人真是谦虚啊，如果冇祭台大人为钦差，今日亦冇如此禁烟嘅成绩啊。而家禁烟只不过系开始，皇上嘅嘉奖系要我哋再接再厉，做得更加好，更加彻底。军门，在虎门布防嘅情点啊？回禀祭台大人，我哋已经喺虎门海口布置咗铁链681丈，木牌80只。好。购置葡萄牙新式大炮300门，
新招募水兵5000名，现正加紧训练，办得好。制裁大人，更值得欣喜的是广州商人为增添军需而捐款，亦甚为踊跃，而家已经有150000两，捐献仍然继续进行。好，邓虎堂，卑职在。验收鸦片进行成点啊？回禀制裁大人，烟土果然系好多，估计验收需要1个月嘅时间方可完成。嗯，验收完成后，马上上报朝廷，请示烟土如何处理。系，俊豪，李林则随喺广东嘅声力越嚟越大，我哋点算？皇上如不嘉奖佢，佢有乜办法唔明噪一时啫？啊？我真系担心。皇上如果器重他，万一委任他为军机大臣，对我们很不利的。你放心，林则徐没办法入到军机处的，我看他仍威风得几耐。中堂的意思是不是想找人在皇上面前参他一本，将他的威风打下来？不是，林则徐既然是皇上的红人，我们有什么必要弹劾他呢？我哋要夸奖佢啊！原来中堂另有计谋嘅。各省司管东禁烟成功，亦都争相控制，已经开始禁烟。皇上，我睇禁烟慢慢就成为一种风气噶啦。嗯。圣祖以嚟都提倡话禁烟，但系一直都未能够实行。朕相信，自朕呢一朝开始，一定可以实行，切切实实杜绝烟患。恭喜皇上，陛下即为万民立下咗伟大嘅功勋。嗯，皇上，微臣想禁烟，好好咁彻底禁住。有少少意見提出，唔知應唔應該咧？應該，你有咩好提議嘅，即管講出嚟。多謝皇上，微臣一直嚟都係認為要禁煙嘅。不過微臣查到有啲人陽奉陰違，虛報邀功。哦，乜有啲咁嘅情形咧？係啊，皇上，有啲人。缴获咗烟膏烟具，就马上上报邀功。烟就冇咁好，如果缴获烟膏烟具，谈何容易啊？但系禁烟就难啦。真系有啲咁嘅事。系，皇上，仲有佢利用平民保甲互相检举，搞到人人自危，公报私仇，诬告无辜。搞到朝廷蒙上咗滥暴滥杀嘅恶名，可恶！皇上，仲有捉到嗰啲烟贩，不论罪恶大小，一律示众斩首，大大违背咗皇上你嘅爱民抒怀之心，有损皇上美德。穆将啊，是咁嘅情形，你系有咩嘢建议啊？启奏皇上。微臣已經議咗一份嚴禁煙草嘅章程39条，建議凡係各省通緝煙犯，不得以呈繳煙膏煙具；通緝煙犯嘅都係由官府處理，不得平民保甲插手。請皇上過目。我所提嘅措施。都是希望禁煙成功，防止流毒。嗯，朕准奏，立即全全责嘅口谕，切实执行。咋？皇上，微臣仲有一事恳求。咩事？我想将林则徐丢离皇帝。点解？因为洋人已经将全部鸦片交出。证明广东禁烟已经完成，而微臣查测全国各省，江苏、浙江鸦片吸毒，吸毒者众多，危害好大。而两江总督陶渠因病向朝廷奏请出决，
所以我想将林则徐调嚟广东，任两江总督，发挥林则徐禁烟嘅才能。林则徐一到，我喺浙江江苏啊，好快就禁烟。朕准你所奏，就将林则徐调往两江总督。啥？我就烟都烟佢，咁边算系禁烟？但是都冇希望噶，太可恨！咩我见林先生太好，太可恨！尚书皇上讲唔呢件。钦差大臣林则徐谨奏，皇上上谕禁烟而没收烟膏烟具，臣以为万万不可。等百姓保留烟膏烟具，当禁烟之风极盛时，百姓当然自律，不会吸食鸦片。但是当禁烟之风稍敛，就难以保证百姓不再吸食，因为他们仍然保留有烟膏烟具。所以臣认为，若要真正禁绝鸦片，一定要没收烟贩的烟膏烟具。再者互相检举，没错应该防止公报私仇诬告之事，此事应由官府每当收到检举揭发时，要认真彻底查明，而保甲的平民均可揭发烟贩，可以在互相监督之用，此烟贩无所遁形，但有利于禁绝烟害。皇上调神往接两江总督，臣府应遵命，但臣初到广东时曾有誓言与广东禁烟之事共始末，金洋人虽肯缴出烟土，但离真正禁烟之事完成尚远，臣其为圣上恩准，臣仍留在广东继续完成禁烟之事，此乃臣之热切期望，望皇上准奏。臣叩见皇上。穆将我，你嚟得啱。呢一份系林则徐嘅上表，佢唔同意禁烟，唔没收烟膏烟具，亦都力陈平民互相检举嘅好处。你认为点啊？皇上，林则徐嘅陈述未尝系冇道理嘅。朕都认为佢好有道理。皇上，其实微臣推行禁烟，唔一定话没收烟膏烟具，而系要官府通缉烟贩，避免有啲人缴获烟膏烟具而虚报邀功，避免冤案发生。朕都知道，不过林则徐嘅陈述确系有道理，漏洞要堵塞，冤案要防止，但系禁烟绝对要彻底。系，皇上英明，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林则徐乃系钦差大臣，留在广东继续禁烟，所没收洋人之鸦片烟，无需运经，就地销毁，钦旨。万岁万岁万万岁！恭喜林大人，多谢多谢。而家奉皇上圣谕，可以销烟啦。Oh,
準備好啊。少爷，笑得好，笑得好！恭喜皇上。皇上，历朝都话禁鸦片，只有今次皇上先系真真正正禁到，造福万民，名留青史。系咯，皇上英明，皇上今次禁绝鸦片嘅事，更加令万民勇胆。鸦片一经禁绝，国运以后就昌隆啦。族中少咗两万几箱嘅鸦片，真系大快人心，大快人心！英吉烈唔甘心鸦片被销毁，喺公元1839年。即道光19年，向清廷发动战争。由于林则徐同调任福建嘅邓廷桢都有准备，所以英男攻唔入广东同福建。于是英男北上，攻占地台。于1840年，道光20年，英男已经到咗天津，攻入毫无准备嘅大沽口。洋人嘅冷姐唔系攻入大沽口，而系驶入大沽口。驶入大沽口，驶入大沽口做咩嘢？追讨赔偿喎。岂有此理！追讨赔偿，追讨啲乜嘢赔偿？启奏皇上，呢件事系由直隶总督祁善处理。祁善，微臣在。你好好将洋人嘅冷姐驶入大沽口嘅原因仔细啲话俾朕听。系，皇上。呢件事完全都是林则徐处事不当所引起。林则徐，冇错啦，皇上。皇上派林则徐去广东禁烟，点知林则徐一到咗广东，唔讲清楚就将洋人嘅烟土禁咗，而且仲销毁洋人嘅烟膏，引致疑虑，派兵攻打大沽口。林则徐呢件事难辞其咎。咁洋人嘅男姐而家点啊？回禀皇上。微臣同洋人讲，呢件事发生喺广东，所以应该喺广东解决。洋人听到微臣呢几句说话，已经将兵舰驶离咗大沽口啦。皇上，祁善三言两语就可以将敌舰遣退，仲犀利过江船离炮。好，祁善，微臣在，你退敌有功。多谢皇上嘉奖。皇上，今次一切的事端都是由林则徐亲自引起，林则徐应该重罚。如果惩治了林则徐之后，关于洋人的男者很容易解决。但是朕曾经和林则徐有八次过商议禁烟的事，觉得他对禁烟的确有决心。皇上，但是他闯了大祸喎。皇上英明，现在洋人的舰只撤回广东，林则徐再同他周旋，一旦发生事端，皇上要三思啊。皇上，依微臣所见，最好另派人马。祁善对这件事处理得妥当，
是最佳人选。皇上不告。其实微臣在就封你为钦差大臣，南下广东，好好处理和若人之间的纠纷。扎皇上，咁林则徐点啊？暂时隔政，小心切查。我今日召大家嚟，就要向大家郑重声明，由京城嚟广东要两个月，喺新任钦差大臣未到之前，喺皇上嘅圣旨仲未真正下达之前，我哋继续要按照已定嘅方针继续禁烟，并且加强军备，绝对唔能够丧气松懈，以防洋人再次侵犯。系，真系误读奸臣当道，蒙骗皇上，真系太可恨啦！林大人，我哋真系等你不值，而且仲好担心添。各位可以放心，我林则徐秉公为国，精忠为民，无论咩风雨我都唔怕。林大人，皇上委派祁善为钦差，但系祁善嘅为人，无论边个钦差我都唔怕。事实终归事实，我唔相信佢将白嘅写成黑，但系我仲要上奏皇上，言明真相，并且力谏皇上对付洋人侵人之事，绝对唔能够胆怯就此退让。制裁大人，而家皇上对你万分不满，而你又急急上书，恐怕会触怒龙颜啊！我林则徐为国为民，视死如归。林大人，林大人。臣林则徐谨奏皇上，臣深受口恩，天良难回，个人得失事小，而国体之攸关甚大，不能不足见闻所及，敬陈皇上查此自英男侵印开战，非因禁烟而起，鸦片泛滥，祸国殃民，势必严禁，而我来侵印亦意料之中。起兵不知罪，小人恐非洋人坚船利炮之敌手，其实不然，与其抗日持久，不如设法机微，益之外来贪得无厌，得一步又进一步，并且此一得情，彼一国效尤，为祸无穷。钦差大臣到。欢迎钦差大人。免礼。钦差大人请上座。林则徐，罪即在。你知唔知你有罪在身？你同我跪低。奉皇上圣谕，革去你钦差大臣之职，流月查办，仲唔脱去你顶戴花翎？林则徐，本部堂一早已经警戒过你，叫你禁烟嗰时不能操之过急，亦不能引起兵祸，你偏偏唔听。你而家仲有咩说话好讲？有，我希望钦差大人同样解决纠纷之际，仍贯彻禁烟嘅工作。好，大胆！等本钦差大臣彻查你嘅罪证之后，再严加查办。我企埋一边。关天培，卑职在。
你立刻去拆除虎门海面所布置的铁链和木牌。殷德仁，你是不是想违抗命令？在下遵命。铁链木牌绝不能拆，拆铁链木牌，无爷打开大门，等杨一揽的敌闯入嚟。你消声，林则徐，你太放肆了，你而家是代罪之身，冇资格喺度讲嘢。我林则徐冇罪，你话自己冇罪，今次洋人侵印而嚟，全部都系由你而引起嘅。阮钦差今次要拆咗虎门嘅木牌同铁链，都系想调停呢次嘅事端。唔系，你咁做系示弱，系屈服，系投降。大胆！你话本钦差投降，人嚟，我赶佢出教场。得，唔使，我自己识下，唔使劳动大家。钦差大人，为百姓安危，为朝廷的威望，铁链木牌绝不能拆啊！岂有此理！同我赶佢出去！唔使，我自己识出去。只系可惜，只系可惜大清的国运。打到回府，萧木卿。施宝兴，虎门的铁链木牌是不是真的拆了？为国为民的忠臣连革职，贪生怕死祸国殃民的奸臣非扬不污，国运如是，你个夫复何意？萧木卿，你虽然经此大变，但系仍然能够坦然处之，真系难为咗你。燕窝之害，如洪水猛兽。我而家只恨嘅系，我个人嘅力量实在太少啦。朝中嘅大臣鼠目寸光，知道天下之大，世事变迁之快，其实杨氏是比我哋强盛得多嘅。近年嚟，佢哋用佢武力到处扩展佢哋版图，但系嗰班大臣自以为系天朝嘅大国，可以拒人横行，一见到洋人嘅坚船利炮就吓得魂不附体。而家皇上更被奸臣所蒙蔽，大清国运咁堪虞，叫人点能够唔痛心疾首呢？Following is the Chan Bay Agreement. Number one, Hong Kong will become a British colony and still pay proper taxes to China. Number two, China will reimburse $6 million, initial payment of $1 million, thereafter $1 million each year for 5 years. Number three, therefore all dealings between both nations will be divided equally. Number four, 10 days after Chinese New Year,Guangzhou Harbor will be open. Trading will be processed in Wangpo until Hong Kong Harbor is completed. Thank you, gentlemen. 船息怒，皇上息怒，鬼蛋，岂是你呢个鬼蛋？岂是真系鬼蛋，真系鬼蛋，岂是胆敢？
香港割俾洋人，混账，简直混账，混账，混账，全被草样，朕死，系，马上跪除，全被草样，歧视你呢个英神，将你简直抄家，草芥见识，查。参赞大人到，参赞大人，参赞大人，免礼免礼，参赞大人，请。本参赞系奉皇上之命，你调查外夷事端，其善向夷人屈服，私自干过大清疆土，有辱国体，革职抄家，即日锁解回京。人嚟，锁佢翻去。查。林则徐。在。奉皇上圣谕，想你四品清闲，嚟广东往浙江就任。谢皇上。林大人，林大人，老细，恭喜你，恭喜你啊！多谢，多谢，多谢，林大人，参赞大人，广东嘅事全靠你啦。你放心啦，你都系速去浙江就任。好，各位，我林则徐以后虽然身在浙江，但无论如何都会同大家喺埋一齐，要将鸦片禁绝。好，好，好。好点解仲未有广东嘅同胞啊？任命，杀！快全部张罗，杀！全部张罗。三叩见皇上，点啊？有冇广东嘅消息？点啊？到底点啊？皇上，好快就有消息噶啦，好快，好快。你哋个个都话好快，邓泽都咁耐都未有唐报。启禀皇上，广东唐报到，快呈上嚟。得，退下。皇上，系咪有好消息啊？杨方初步嘅调。已经有咗成效，同二人停火嘅协议亦都恢复通商。恭喜皇上，事情总算系有转机啦。参见中国大人。起身啦。谢中堂大人。中堂大人，你救我啊！中堂大人啊！要安无躁，开门。扎。出去啦。扎。中堂大人，你一定要救我出去啊！我冇办法喺度再忍受多一日噶。而家仲未系时候。吓！而家仲唔系时候？仲等皇上斩咗我，咁先至系时候咩？祝邓大人，我一向忠心于你，而家皇上差我家，革咗我职，你其实一日都系怪你自己唔识做，你点能够擅自将疆土割让俾洋人？皇上大怒，如果我当时担保你，岂不是我都有罪？你放心。我担保你冇事，等过啲日子，皇帝嘅心情好啲，我会揾一班人鼎力咁保佑你，到时你就可以重振圣威。中堂大人，咁真系多谢你。
天在上，鉴我诚心祷告，保佑我大清国运亨隆，皇上福寿康宁。皇后，皇上，臣妾不知道皇上驾临，未及恭迎，请皇上恕罪。你起身啦。谢皇上。皇后，都咁夜啦，你仲为我大清为朕祷告？臣妾虽然唔懂朝政，但系最近亦都听闻同洋人有纠纷，知道皇上一定好操劳。臣妾日夜担心皇上嘅身体无法入味，所以出嚟向上天祷告，希望苍天庇佑。你咁诚心，苍天一定会庇佑我哋嘅。皇上，臣妾自从被册封为皇后，未曾好好咁侍奉皇上，令皇上生气，臣妾个心实在好内疚。朕都好明白你嘅心意，你咁样做系啱。朕记得喺做王子嘅时候，亦都好中意玩，开枪、射箭、追逐嬉戏。但系自从当咗皇帝之后，就自然觉得应该庄重啲。你被册立为皇后，当然同做妃子嘅时候唔同，因为宫中上下嘅事情系好需要你打理，你系应该庄重嘅。你冇做错，多谢皇上谅解。皇后不必多礼。皇上点解咁夜出嚟御花园嘅？朕发咗个恶梦。乜嘢恶梦啊？朕梦见一支炮，我走向西，佢指向西；我走向东，佢就指向东。无论我走到边度，佢都指向我。咁点算啊？当时我都唔知点算好，我只知道四围逃避，但系支炮依然指向我。突然间就龙炎一响，就被惊醒啦。皇上，唔使惊，只不过梦嚟嘅啫。皇上实在太辛劳啦，到时休息唔够，疲劳过度，都会发恶梦噶。系啊，皇上，不如出去打下猎，射下枪，松弛下。好，好主意。朕都想出去散下心。太医，皇后，皇后，皇后，太医，点解皇后仲未醒噶？未近死尽，未近死尽。朕唔系要你哋死，朕系要你哋立即救醒皇后。请皇上恕罪，臣等已经尽晒力量，想尽办法噶啦。你哋仲想唔出原因？点解皇后会突然间昏迷噶？回禀皇上，臣等一时亦未揾出原因啊！唔得，朕要你哋立即揾出原因，救醒皇后。咋？
启禀皇上，广东有唐报道。呈上嚟。咋？点解？点解我又要发兵啊？又话唐志停火，点解又会开炮？点解？点解？皇上，洋人梗系怪我哋元凶未除。元凶未除？边个系元凶啊？林则徐。皇上，呢件事件一都系由林则徐烧鸦片起。如果我哋唔严惩林则徐，洋人系唔会罢手噶。林则徐家喺边度？喺浙江任职。立即将佢革职，免佢依赖。查。皇上，皇上，咩嘢事？启禀皇上，皇后醒咗啦。参见皇上。皇后，皇后，皇上，皇后，一定会好好照顾佢。皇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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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皇后。沧桑更要苦干，满途困阻险障，历尽风浪，苦难只身担当，前景努力来闯，青天障碍。